希区柯克变焦镜头特别适合搭配曲线下降音效，就像这样。但是如果只搭配曲线下降，音效设计就不过关。剪辑的时候，像这种希区柯克的镜头啊，就是用来调整短片节奏的，前后一般就是快节奏镜头，因此快的地方就要用上升搭配黑的重击。在慢节奏镜头，也就是这个希区柯克变焦镜头结束的末尾，也要来一个上升停止音效。而如果后面想要更好的启示，那加一个停顿的钢琴单点更有感觉。我们整体听一下。好，这就是今天每日镜的全部内容。那更多的音效设计课程呢，可以点击下方小车了解我的音效设计课程。OK， 我们下期见。